今天我们也隆重邀请到了著名歌手云朵，他将用歌声来传递对于新年的祝愿，有请。我相信命中有你，我相信冥冥之中自有注定，我相信命中有你。欢迎云朵，欢迎你，哇，太棒了，来好好的跟我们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们打个招呼好吗？我们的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云朵，今天非常开心能够来到我们湖北卫视，再次来到金门。是的，我想问问现场的朋友们，云朵刚才唱的好吗？感受到了我们现场观众的热情哈、啊，听云朵唱歌啊，真的歌如其名，真的有一种在云朵上听你唱歌的感觉，踩在云朵上的感觉。我觉得大家是不是都没听够啊？要不要云朵再唱一首？要，你看大家那么的热情，咱们再唱一首好吗？好啊、嗯、今天非常开心能够在我们金门跟大家过一个难忘的春节，再次我也祝愿所有的朋友能够在龙年一切顺利，身体健康，万事都如意。接下来这首歌曲叫做爱是你我，送给现场的每位朋友。爱是你我，舞台交给云朵。再次感谢云朵动人的歌声，谢谢大家，感谢，谢谢云朵，谢谢。